接着我们要教的是矿物，第一个是矿物的定义。好，岩石主要是由矿物所组成，岩石由矿物这样，我的无聊题啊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矿物由岩石组成，错，岩石由矿物组成。有些岩石基本上就是一个矿物，像那很多岩石大部分是很多的矿物，像刚刚让你背的花岗岩有长石、石英跟云母，还有微量的普通角矮石，很多矿物。那像石灰岩基本上就是谁？荒解石。我让你背的还记得吗？石灰岩的化学成分叫做碳酸钙，矿物成分叫做荒解石。我让你背过，记得吗？我让你背 ，OK， 所以放一个，这不重要。这个是以前会考，现在应该不会考，因为你什么东西是矿物，什么东西不是矿物。三个重点：一、天然；二、无机；三、固态。天然无机的固态物质，通常是晶质，就是有一定的排列方式，有一定的化学组成跟物理性质。很好，来，固态不用教了，就固态嘛。天然也不用教了，就天然嘛，不是人造的。无机，我们地科用的无机，用的是旧定义，古时候的定义，什么意思啊？来，等一下，三号，我们古时候最早的所谓的有机跟无机怎么分啊？什么叫有机？什么叫无机啊？古时候怎么分呢？还是不会，男子汉大丈夫，说不会就不会。啊，帅哥男，你们班应该没有四十号。三三，三三号，三三谁？很好，你杵着，帅哥杵着，来。以前的无机什么意思？啊？你跟我讲，啊，错，你说答案错了。你跟我说不含碳，对不对？错，十号，十号。然后可爱的小老师带，以前的无机什么意思啊？很好，请坐下。古时候的无机是来自于无生物，有机是来自于生命，要有机啊。两位 ，you 两位。为了讲话，现在什么叫有机？什么？理工上，理工上，含碳的叫有机还是不含碳有机？含碳叫有机还是不含碳叫有机？很好，请坐。含碳的叫有机，来，女生，含碳的化合物叫有机，但是有例外。你们老师最少讲过三个，你给我讲两个。含碳的化合物，但是当作是无机化合物。你们老师最少教过三个，你给我讲两个。请坐，你讲了两个就可以了。一氧化碳跟二氧化碳，还有碳酸盐。你们老师可能还教一个氢化物，有教吗？没关系，就一氧化碳。好，来，地科教的就是叫无机，就是无生物。所以大自然的天然的固态大部分就是矿物，大部分天然。但是气体跟液体不是，要固态，要固态啊。所以我前面教石油跟天然气是不是岩石？石油天然气是岩石，是岩石，但它有个矿物组成，不是。石油跟天然气不是由矿物，有两个原因。一个原因它是气态跟液态，第二个原因是它来自生命，但是有人把水银当作例外，因为它是常温常温下压下唯一的液态金属元素嘛。停车站接问，你们班有三十分吗？三十八号？没有，四号，四号，是啊，常温常压下唯一的液态金属元素叫做水银，唯一的液态非金属元素。很好，请坐下，程度不错哦，秀。好，
人造都不算，人造的都不算。南极冰山的冰是矿物，你们家冰山的冰不是矿物。海边自然产生的盐巴是矿物，你在超市买的盐巴不是矿物。地哥只教天然的，人造都不管，所以要天然。而且呢，要无生物、无机嘛，来自于没有生命，所以让吃天然的都不是。但是呢，有少数专家有所谓的生物成矿作用，这种伟大的学问，国中一律不理他。我们就是无生物，就是没有生命啊，所以人造的不行，来自生物的不行，来自生命的不行。啊，晶质是有一定的排列，这也是很复杂的学问。哎呀，那以后你们有在学校还有什么六大晶系啊，厚厚一本啊，看到死啊。我讲过了，只要现实学问很复杂，国中就会很简单。晶质就是有一定的排列方式，非晶质就是没有一定排列方式。好，结束，没有了。晶怎么排？甭管，甭管，很伟大的学问，国中一律不理他。